们来看第6章，第6章的第2节，这里有一个特别的撒拉佛，在圣经啊，只有这一章提到2次的撒拉佛，它有6个翅膀。那这个翅膀遮脸啊，表示顺服，他不敢出头，不快要自己的劳苦，恩赐就是顺从啊。那么2个翅膀呢，它要来遮脚，这个遮脚啊，表示他谦卑，表示他安息，他不止一顾。那2个翅膀啊，它飞翔，表示啊，他是要执行神的使命去工作。那就告诉我们，我们要服侍主啊，一份的工作必须有2倍啊，树立在神的面前。那我们又来看一下第7章。第7章就是14节，刚才啊我们讲过第15节，他必吃奶肉，是奶肉是奶酪，跟奶肉，以是奶酪，以蜂蜜。那这2个词啊，都是指啊这个奶肉啊是指属灵的奶肉，是表征啊神最丰富的恩典。那这个蜂蜜啊是指属天的蜂蜜，表征神最甘甜的爱。那我们大埔诗歌444首的第4节啊，有一个奇妙的爱，甘甜的爱，测量我一生的年代。这个甘甜的爱啊，就是神啊，就是神的爱。那么奇妙的爱呢？弟兄姊妹，什么叫做奇妙的爱啊？林天德弟兄讲，这奇妙的爱啊，就是我们好像我们发生车祸，车子坏掉，我们这个人啊没有受伤，是很奇妙的爱啊。那甘甜的爱啊，就是我们在顺境的时候，神给我们的祝福。确实啊，这个第6章啊，实际上是非常的丰富啊。那首先我要交通的，就是说以赛亚他所看到的意象，要成为我们的意象。以赛亚刚才地方一讲，他是一个非常年轻的一个申言者，16岁就被神呼召出来，他80岁在马拉基的时候被信道，那服侍主有64年，所以他在16岁的时候，年轻的时候，他就看到这个意象。以色列人败坏堕落，失靠神，非常痛心呐。这个乌西亚王又离世，所以他就转到神那里啊，求神帮助。神就给他看到这个意象。那么这个意象呢，它的顺序就是说，他看到这个万军的耶和华坐在高高在上的宝座上，是万王之王。不管意象还是他还是在万王之王。第二，看到这个意象，他呼求主说：“哎呀，我灭亡了，我是置在这个嘴唇不洁的人当中。”神就洁净了他，洁净了他以后呢，神就呼召他出来，要为神做工，为门神的呼召。所以这个意象啊，给我们学习啊，有几点的学习。第一点啊，我们神的儿女啊，也是我们基督徒啊，不要看地上的环境，要看3层天的基督。我们主在约翰福音3章16节。33节对门徒说：“世上有苦难，在我里面有平安。”弟兄姊妹，我们的主今天在哪里呀？在我们的邻里，右边他在3层天的宝座。我们有一个 logo 啊，我们有一个 logo 哈，就是在基督里，在基督里我们就有平安，就有喜乐。我们的环境个人的环境实在太软弱，太。像我们身体啊，常常疾病啊、儿女啊，都是我们的环境。但是我们要看基督，不看基督以外的事物。第二，当我们看见基督的时候，我们要心转向他，向他悔改认罪。我是一个罪人啊，学习彼得啊，路加福音5章讲了，抛到这个往抛到这个圣经，就得了很多鱼啊。彼得马上俯伏下来，跪在神面前，我是罪人。这个保罗啊，在大马色的这个途中啊，大光一照，就匍匐在神的面前。第三呢，当我们看见异象，我们被神洁净，这个异象要成为我们要接受领受这个异象，而且要成为我们的负担，成为我们的担负的负担。我们要做基督的以赛亚，去传扬福音，去报喜信。记得我们的神的仆人啊，在最终离世的时候，他鼓励我们要去西欧在法国、德国、比利时、荷兰去开展
甚至在以色列，在罗马去建造我们的教会。记得啊，这次我们壮年班回娘家，吴有成弟兄就说啊，他说，现在不仅台湾啊，全世界各地的教会，他们都一直在有以色列之行啊，去看圣地啊。那假如我们主会了的时候，在以色列没有人教会，我们不是很惭愧吗？他说现在啊，主的非有在交涉，有在交通，要在以色列买一个祭典。成立一个教会。当我们弟兄姊妹到以色列的时候啊，我们要去那边有香条，有开展。今天下午这会团队啊，要到哪里啊？去开展。主在呼召我们，要将自己献上，有不离国内的开展，有不离亚洲的行动。不要像弟兄讲的，当我们身体软弱啊，身体不动的时候，才要献给神。我们要趁今天，趁现在。我们都有听到一个故事啊，就是说以前啊，在这个深山上啊，有一只老鹰呢，它在教导它的这个雏鹰回响，那一阵落山呢，后来就打到它的山壁啊，这个翅膀就受伤掉下来，但是它脚还可以走，它就一直这个小雏鹰啊，就一直走到这个乡村啊，刚好有一个母鸡啊带小鸡在那边啊，这个嘴啊都是左数左数看地下啊，他就混到这个小鸡里面去，他们同行，他忘了他自己是一个小鸡，对不对啊？他已经好，这个小鸡啊每天都是头低下，但是有一天呢，这个母鸡啊带到它原来落在那个山谷啊。他一看，哎呦，上面有一堆都是鹰啊，他就展翅上层啊，飞到这个天空去。他原来他是鹰的生命呢，他就往上看。弟兄姊妹，我们是有神的生命，看我们的基督，看这个意象，这意象在成为我们的负担。不仅你说和负担差很多嘞，对不对？我们看圣经者的话，那我们没有去熟悉。亏欠，去熟悉，传福音，做今日的以赛亚。那第二点呢，我们要如何像以赛亚一样看见这个意象？刚才弟兄讲的，我们要注意啊，以赛亚警告的话，我们来看6章，好不好？我们来看6章，6章15节这里啊，刚才我们弟兄有讲的嘛，对不起啊，对，第7章啊，6章6章的第9节和第10节啊，对不对？听见的听不见啊，不领悟啊，看见看不晓得啊，百姓心蒙嘴有耳朵发沉啊，对不对？我们不能看见，就是我们的眼中没有属灵的眼光，生了属灵的病，眼睛不能开，我们的耳朵发沉啊，我们重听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要求主来医治我们的眼睛，来洁净我们的耳朵，来割离耳朵要受割离，受救赎的洁净。心灵蒙主的，刚才弟兄讲的，我们刚硬，所以心要柔软转向神，向主悔改。那么我们怎样看到这个意象？这个意象啊，现在我们教会的这带领呢，层层复兴啊，怎样操练呢？层层复兴你。无主的话，你就会看这个意象，只会对你说话。以前我们在那个同济路会所啊，这个文化的这个梁师母啊，他常说主对我说话，那我就是很奇怪，哎呀，主怎么没有对我说话？对你本物啊，就是我们诚心主就光照我们，我们操练灵祷告啊，祷告以主的形象讲，我们这个祷告是我们的灵与神的灵有交织有接触。当我们明白神就给我们启示他的旨意嘛，那个旨意我们为这个旨意祷告，神就听这个祷告啊。所以啊，我们是要操练我们的灵，我们要诚心祷告。那我们有第7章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点，就是这个以马内利，基督成为肉体的一个兆头啊。那么这一节圣经和9章的6节啊，是圣经中关于基督最大的预言呐。旧约的这个什么旧约的历史连理这个神新约的经历，这个兆头啊，本来都是人信心不够才向神要的。像基甸啊，神要他基甸去拯救以色列脱离这个米甸人的攻击啊。这个基甸要神2次的兆头，这个羊毛放在禾场上要有水，第2次要有干，这个禾场要有水。这个西西家他得神医治要延长15年，以赛亚讲，你要给一个兆头啊，对不对？
他说这个入头入营要退10级呀，对不对？这个都是人没有信心才给的，但是这里啊，神要给呢，所以说这个造火是最特殊、最高、最深的造火啦。因为亚哈斯不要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他不是只给亚哈斯，是给我们全人类的一个造火啦。或者是最高最深的呢？他想啊，说，他有听他讲嘛，都说。如阴间之深呢，如高天之高啊！求得到我就说你阴间那么深，高天之高，我要给你嘛，就是最大的特殊的兆头。那么这个以马内利啊，那就是给他兆头，就是第14节嘛，就是说看啊，而且有一个童女怀孕，给他起名叫以马内利嘛。这个以马内利啊，有2个词，以马内啊，它是表示啊，厌弃痛苦。失望、愁烦，这个力呀，就是那个伊罗心，就是代表神的拣选，就是表神加到我们人生里面的苦难啊、痛苦啊、一些灾难啊，说是神与我们同在。那么今天的以马内利呢，乃是三一神的同在，就是那实际的那里。弟兄姊妹，我们就是享受今天的以马内利。这意念呢，在马太福音1章的20节到23节，刚才弟兄所讲的。那马太福音的28章的最后1节，我要天天与你们同在，感谢主啊，这个信息是非常好，我们每天都是享受我们主以马内利的同在。